们要怎么抓都可以哈，可以用前面这个比较粗的，或者是用后面这个比较细的。然后因为这个是silicone，所以好像你们在按头部的时候有很多人说我这样子按，哇，过后手很酸。我们可以借力不至于就是说让那个手这么累我就先示范一些，就是用工具怎么按这个头部，耳朵后面的这个部位，可以先不要计较粗鲁与否啦哈，脚开大一点，然后我们就是身体往右边倾斜。脚开大一点最重要是脚要开大真的大家先不要介意大家这样熟没有关系，真的，因为大家都不是第一次见面嘛然后这个 silicone 大家看喜欢用粗的还是喜欢用幼的，然后就顶身体放松，靠右，有吗？靠右，就是要做粗一点点，不要做太靠里面，然后脚开大，身体往右边倾斜，或者左边都可以。好，有吗？好，顶进去了，只要轻轻这样子上下，有没有？上下不要左右因为左右是那个骨头放下去了，身体放松，所有的力顶向那个工具。有没有？然后上下拉一下，轻轻的拉一下就好了。那张医师有说吗？第二点也可以吗？那你们就移去第二点，对吗？第二、第三点都可以。然后我现在进入另外一个方式，靠这个墙壁，身体往右边倾斜，有没有？好像在等人这样子，也可以。为什么我们要靠这个墙壁？因为你靠下去的时候，你人是往右边倾斜的，看到吗？那个身体是歪的然后这个样子稍微拉一下，用这个，我们已经知道枕骨下缘的位置在哪里了，对不对？对吗？好，我们用一个就是身体的力量往下，然后这一个放在枕骨下缘的部位，有没有？右手抓工具，左手抓手，左手抓右手，有吗？然后这样子，左右对。因为当你弯下来的时候身体自然会有一个要往上倾、往上仰的那个力量，然后你手又往下，它就会形成一个护顶，这个力量就很好用这样子。右手抓工具，如果你们是左撇子的，也可以用左手拿，看你们是哪一个手右手抓工具，放在那个枕骨下缘最里面的那个点，右手抓左手头往低，开始1、2、3，第二点，一点挨着一点，1、2、3，对，第三点，1、2、3，第四点，1、2、3，第五点，1、2、3，第六点，1、2、3。按到最后面那个点为止，这个方法还是一样，跟刚才那个样子。这个那个是坐着头俯下，现在这个是在上面我们可以这样子，1、2、3，1、2、3，有没有？然后这边左边的枕骨下缘你们也可以按了，抓紧了，顶稳了1、2、3，1、2、3，第三点，1、2、3，第四点，顶稳了1、2、3，颈部是这一边嘛，对不对？那你们就放在颈的部位，1、2、3，有没有？1、2、3，1、2、3，
可能我的比较肥了哈。那个放下去，左右，有吗？大家可以自己做，在坐着的时候大家都可以自己做。若是